就在靠自己拥有的100平大 house 到底有多潇洒。我发工资了，家人们，搜今天去超市花了499，打算把冰箱填满。话不多说，开整。这么多好吃的，得有一个大冰箱才能装得下。纯白色跟我的奶油风厨房太配了，顶层放各种快乐水，夏天的正确打开方式。冰箱内部真的超大，各种水果加倍囤，一次全都住。放在透明收纳盒一目了然，拿取外锐方便。冷藏区的养鲜效果非常好，果蔬放1个星期都很新鲜。冰箱要选这种带银离子除菌，不用担心冰箱有异味了。柜门两侧必须留给快乐水，吨大口喝，超满足。葡萄、草莓这些容易流失水分的果蔬就放90%高保湿区，保持脆嫩口感。3档变温区放今晚准备吃的肉，调到-3度，随拿随切，不用等待解冻。冰淇淋怎么河豚，看哭隔壁小孩。这2层放各种懒人早餐，10分钟做好加吃吧。最后是各种海鲜和肉，感觉住1个月都不会断粮。全部入库，展示。满满当当、整整齐齐的冰箱太治愈，囤货的快乐谁懂啊？机身厚度只有6，小羊排解冻好了，哇，真的太香了！再来杯柠檬茶，配上我的电子榨菜，这小日子谁看了不说一句舒坦？吃饱饱再泡个澡，哇，边泡边追剧也太舒服了，又是美好的一天，晚安。这很像苍蝇海。1号色，晒得有点过分了。唇部卸妆啫喱，真的很贴心。
香。